嘿，诸位好，这里是爆肝声势，我是大木。一般的异世界故事中，作为英雄的主人公，最后总要跟邪恶的龙或者魔王作战，来体现他的强大。对于观众来说，能看到充满想象的奇幻故事，也是非常激动的体验。可是这部动漫却完全不同，主角并没有追求成为英雄或者杀死非常强大的魔物，而是跟这个小小的哥布林过不下去，天天跟他们较劲。不过在这部作品里的设定里，哥布林可是坑死不少的新手冒险者，大量平民也深受其害，有些哥布林还格外棘手，一般冒险者都不是他的对手。今天大木就来为大家介绍一下这位哥布林杀手与他对付的哥布林吧。故事的开头是一名刚成年的女神官来到了冒险者公会。对于在神殿长大的孤儿来说，15岁生日就意味着成年，意味着非得选择自己未来要走什么路，是要继续留在神殿侍奉神，亦或是离开神殿在俗世中活下去。女神官选择后者，为此她采取的手段就是来冒险者公会。起初她以为冒险者就是要跟各种怪物战斗，但这个世界的冒险者是作为勇者的支援机构，在勇者对抗魔王期间处理勇者没空处理的事物，因此柜台小姐推荐她从清理下水道开始，慢慢习惯冒险者的工作。不过她收到了一支冒险者队伍的邀请，队伍里面有一名男剑士，一名女武斗家，以及一名女魔法师，二人都是初出茅庐，接下了讨伐哥布林的委托。因为缺少一名神职人员，所以来邀请女神官一起完成委托。哥布林只能以数量取胜，对于冒险者来说是最弱小的一种怪物，个子和孩童差不多，力量与智慧也等同级。要说有什么特征，顶多也就只能在夜间施物，除此之外则和一般怪物一样。当然对于一般群众来说，只要是怪物最好就不要去招惹，可哥布林是不是来村子偷走口粮，甚至抢走居民都非常麻烦，因此村民会凑足仅有的财产来到冒险者公会发起委托。神官也就是我们俗称的奶妈，单独行动无异于自杀行为，女神官有些怕生，但组队是迟早的事情，现在有人来主动邀约也是好事儿。女神官坦率地点了点头答应，剑士也很高兴，太棒了各位，这样一来我们就可以出发去冒险了。柜台小姐有些看不下去了，询问他们是要四个人去吗？但剑士对此似乎并未保持疑问，我想再等一下应该就会有别的冒险者来了，哥布林这种怪物有四个人不就够了吗？剑士爽朗地笑着，另外两位同伴也没有什么疑问。柜台小姐表情欲言又止，女神官心中也产生了一丝莫名的不安。在踏入洞穴后，四人点燃了火把，点亮了周围。打头阵的是握着火把的剑士，接着是女武斗家，殿后是担任后卫的女魔法师，而被夹在中间的第三人，而是手持锡杖、畏畏缩缩的女神官。女神官不安地说：“他们连对手的情况都不清楚，就这么贸然闯进来，真的没关系吗？”然而剑士却不以为然，哥布林这东西他小时候就打跑过不少，武斗家也觉得区区哥布林他一拳就能打飞了。三人有说有笑的，只有女神官非常不安地念诵着地母神的名讳，希望主神能保护他们。然而不久后，他就听到什么岩石滚动的声响，可那三人因为聊得很热，完全没有注意到。我说你哟，我们可是从入口就一直线走来的，也后面怎么可能会有什么？说着，女魔法师无奈地转过身去，然后冷静的嗓音当场转为尖叫：“哥布林！”周围的岩石被哥布林挖开了，一群丑恶的怪物大举跃向后排的魔法师。魔法师先后用魔法击败了一只哥布林，但就在他沾沾自喜的时候，立刻被哥布林抓住，腹部中了一刀。女神官立刻过去为他疗伤，随着这阵光芒起泡似的消失，破开的肚子开始渐渐愈合。而剑士丢下火把，拔出长剑，在他的剑技之下，不少哥布林都被击杀了，但他却上头杀红了眼，没注意到背后的偷袭，一柄短剑插入了他的大腿，然后别只哥布林扑上了他的背，被拉倒后一刀一刀砍死。女武斗家想要掩护，剩下二人撤退，但在击败两只哥布林后，被第三只哥布林抓住，遭到蹂躏的同时尖叫着让两人逃走。这时女神官才理解柜台小姐表情暧昧的理由，哥布林的确很弱小，
就连还是菜鸟冒险者的三人也都各自打倒了几只哥布林，无论是体格、智力、力量，几乎全都和孩童差不多。然而如果有十名以上的孩童各自怀抱杀意与武器，发挥他们的狡猾展开袭击，又会是什么情形呢？女神官他们想都不曾想过，哥布林的数目竟然这么多。她捂住耳朵不去听窟窿内回荡的凌辱声响，搀扶着女魔法师跌跌撞撞的举步奔跑。可因为哥布林的刀上带着毒，女魔法师的伤势比她想象的还要严重，后头的哥布林也马上追了过来，黑暗中一支箭插进了她的肩膀，可以说已经到死局了。两只哥布林嗅出这股气味，露出下流的表情，女神官撇开眼睛不去看，拼命念诵着母神的名讳。神并未伸出援手，不过黑暗深处却有了光。两只哥布林不解地转过身去，下一秒女神官隔着怪物的肩膀看见了他，是一名实在太过寒酸的男子。他穿戴脏污的皮甲与铁盔，绑着一面小盾的手上拿着火把，右手握着一把要长不长要短不短的剑，还是菜鸟冒险者的他们几个身上穿着装备还比较像样。然而男子轻而拍掉剑师，同时另一只哥布林扑了过来，哥布林飞身刺出的同样是把生锈的短剑，短剑朝着肩膀的铠甲缝隙生生地插了进去。然而男子用盾牌将那只哥布林按在墙上压扁，先是一只，之后他将火把按在哥布林的脸上，一阵肉烧焦的臭味伴随着哀嚎弥漫在了整个洞窟中。哥布林半发狂地挣扎，但遭到盾牌阻挡，连伸手去搔脸都做不到。确定无法动弹后，男子才放下下一只。另一只哥布林想要逃走，但这时女神官扔出锡杖将他拦了下来，男子直接将他的头盖骨击碎毙命，这样就是两只。他打完一场令人作呕的仗，蹂躏着这些已经杀死的哥布林尸体，穿戴脏污铁盔皮铠与链甲的全身都被怪物的血染成深黑色，甚至让人觉得这个人或许也是哥布林，再不然就是某种更加来路不明的怪物。他的言行举止就是如此诧异。请问你是？少女忍着恐惧与疼痛出声询问对方身份，而他回答了，专杀哥布林之人不是沙龙或吸血鬼，而是最弱的怪物，专杀哥布林的人。换作在平时听到这个滑稽的名号，几乎会令人忍不住的发笑，但现在的他却丝毫没有这样的念头。之后在哥布林杀手的帮助下，女神官救出了武斗家，并一起讨伐了这个哥布林的巢穴。两人剑士跟魔法师都牺牲了，作为第一次的冒险实在是过于狼狈，他们完全没有料想到哥布林竟然这么棘手。实际上不仅仅是他们，很多的新生冒险者都会在哥布林手里翻车，对于在工会工作的柜台小姐来说只是常有之事罢了。而女神官也在这次冒险之后决定跟随哥布林杀手开始讨伐哥布林之路。实际上别看只是给新手练级用的哥布林，但其实也有非常多的进化种，比如一拳就撂倒武斗家的大哥布林，通常是作为哥布林部落的保镖出现，拥有很高的力量，生命力也很顽强，但是智力普遍不高。还有哥布林神官跟萨满一样能使用魔法，为抢夺神官冒险者的装备，为其他哥布林疗伤，但能力有限，一般当不了头领。还会有骑着狼袭击村子的哥布林狼骑兵，以及把狼换成地龙的哥布林龙骑士。而动画第一季最后出现哥布林萨满，则是哥布林中的魔法师，通常是小型哥布林群落的头头，能够使用一些魔法。通过上面的描述，大家应该可以发现，在这部作品中，哥布林有类似人类的分工跟等级制度，虽然形态比较偏向原始社会，但绝对不能看成智力很低的怪物，所以很多的新人冒险者都因为看不起哥布林付出了惨重的代价。然而等到了一定实力后，哥布林又显得那么不堪一击，即使是上面说的神官跟萨满，实力也就跟初出茅庐的女神官差不多，但数量多，清理起来麻烦，加上给的报酬很少，所以大部分老手冒险者都不乐意接消灭哥布林的委托。可哥布林中其实也有实力比较强的，比如哥布林王白金级别的哥布林，纯粹战斗力并不出色，但是拥有一流的指挥能力和经验，新人冒险者遇到他怕是要被玩弄于股掌之间呀。还有剧场版中的哥布林圣骑士，受到知觉神神起强化后的哥布林是大型哥布林巢穴中的扛把子，实力相当于冒险者中的白银级，个人魅力甚至在哥布林王之上。
能发动三次神级技能，肉搏能力及敏捷能力出色，一度压制甚至差点砍断歌手带有护盾的手，自身学习能力也极强，甚至可以冶炼金属和用战术来坑冒险者，纯粹的威胁度和战斗能力比哥布林王强太多了。而跟这一系列的进化方向不同，哥布林英雄就属于全点了攻击力，战斗力跟动画第一季遇到巨魔比肩，想想打巨魔的时候割杀就那么费劲，这哥布林英雄肯定也不容易呀。而最顶级的当属哥布林魔神将，实力强悍到连勇者都吃了一惊。讲了那么多哥布林，我们再回到哥布林杀手身上。虽然女神官对他的第一印象是气质跟怪物似的，不过他是不折不扣的人类，而且还是冒险者中最顶级的白银级。在哥杀的设定中，白金级的冒险者只有寥寥数人，而黄金级只有参加国家要求的大型委托才能晋升。也就是说，白银级基本就是个人冒险者能达到的极限了，而哥杀只是靠杀哥布林就抵达了这个级别，真的是非常罕见了，也难怪别人都已经觉得这人很惊异。女神官询问他有没有善良的哥布林的时候，他回答的那句，善良的哥布林不会来到人类面前，来到人类面前的哥布林都会被我杀掉，真的非常霸气。不过想必很多观众都很好奇，哥杀是怎么走上专杀小鬼之路并练就这一身技巧的。原因其实就是他小的时候村子受到一次哥布林的袭击，除了碰巧去城镇的青梅竹马奶牛妹外，所有村民都被杀害，而在他姐姐的保护下幸存了下来，但也见证了姐姐被哥布林以残忍的方式杀害的全过程。他坚持吃泥土也要活下来，就是为了能够卷土重来杀光哥布林。然而在逃出村庄的时候却被哥布林给追上了，尽管顽强反抗打死了一只，但另一只拿着长枪站了起来，他知道自己肯定完了，只不过他不知道自己会当场丧命还是会拖好几天。届时一阵寒风从西边吹来，原来如此，回过神时面前的哥布林的头飞了出去，说话的人擦掉了溅在脸上的血。这个小鬼挺有毅力的嘛，那人顶着哥布林的脸将他带走了。这人就是哥布林杀手的师傅，不过他并不是哥布林，而是捕人老翁。所谓捕人，简单来说就是矮人族，正是他教了哥杀消灭哥布林的本领，这些都被记载在哥布林杀手的前传。哥布林杀手第一年中，以上就是哥杀与哥布林杀手的恩怨情仇了。在大幕之前哥布林杀手的讲解影片中，不少观众都表示这个剑之圣女是全动画里最喜欢的女角色。大幕只能说这个苏生魔法确实会有很多人非常喜欢吧。不过在水之都剧情的最后，大家才知道原来他跟哥布林有这么一段故事，而且显然已经喜欢上了哥杀。到底这个角色的过去跟未来会如何呢？那么本期影片就由大幕来为大家讲解一下剑之圣女这个人物吧。想必各位无论是从漫画还是动画看到剑之圣女登场的时候，肯定都跟大幕一样暗自感叹了一声哇塞吧。确实啊，这个若有若无的白袍，如瀑布般的金发，手中象征身份的权杖，光是看背影感觉就是神圣不可侵犯的存在。而正面更是如此，将她比作全人类心中的至高女神也不为过。这样一位美丽的女性就是哥杀水之都中的重要角色剑之圣女。剑之圣女是十年前成功讨伐了死之迷宫内复活魔王的六名英雄之一，是第二位荆棘冒险者，现为至高神殿的大主教，于西方边境一带管理法律的伟大人物。哥布林杀手与剑之圣女的第一次见面是在法律神殿最深处的礼堂里，神像被供奉在这宽阔寂寥的空间，而就在这尊神像前，一名女性跪在祭坛上，紧紧抓住长柄的权杖在祈祷，丰满的肉体在薄薄的白袍下若隐若现，一头金发在日照下闪闪发光，像是将这有着天平剑恶的长剑倒过来的权杖，象征的是正义与法律的公平。就是这样一位仿佛从画中走出来的女子，如果非要指出一处可惜的地方，大概只有她那双被黑布遮起来的眼睛吧。但或许正因为有了这条黑布，反而将她衬得更为出众。或许很多观众都跟大幕一样，在看到剑之圣女的双眼后，估计都很好奇这双眼睛到底发生了什么，为什么要用布蒙着。其实是在十多年以前，当圣女还是名菜鸟时，曾被哥布林当作俘虏抓回洞窟，一分一秒在那里都是度日如年，可想而知圣女在那里到底经历了些什么。总之就是非常惨，虽然人最后是被救出来了，但双眼留下的后遗症以及全身被哥布林弄出的疤痕都在无时无刻折磨着她，提醒那一段时光就是事实。逃出来后白天过得不安稳，夜晚睡不着，
睁眼闭眼脑子里全是恶心的事物。简单来说，圣女患上了 PTSD， 长期的心理创伤让她根本无法面对哥布林，就连看着都会陷入僵直，更别说让她与哥布林战斗了。而以上这些，崇拜她的人们自然无从知晓，因为一切情绪都被圣女随着那一条黑布全部纳入眼底。无论自身再怎么颤抖，再怎么恐惧，这些情绪都只能在一个又一个无法入眠的夜晚让自己细细咀嚼了，吞进肚子里。第二天，她依然是众人口中那位神圣不可侵犯的剑之圣女。那以上就是剑之圣女的往事。可以说在知晓这一切后，反观圣女这个角色，大木真的很心疼啊。之后就像动画那样出现了歌杀小队接受剑之圣女的委托，前往水之都解决哥布林的故事。但也有不少观众表示看到最后没看懂，那大木就来按顺序捋一遍。首先是在数年前，在圣女与其余伙伴的努力下成功打倒了复活的魔神王，而这个魔神王是有自己的脑残粉的，说白了就是那个邪教团体。当然就像动画中的镜头那样，这个邪教的头头被凉宫勇者给灭了。至于那些苟活下来的邪教徒就逃到了水之都的地下，还创建了邪恶的祭坛，估计目的就是用来复活魔神王。因为想要报复圣女，在得知了圣女对哥布林的心理阴影后，邪教徒就在城市的地下水道放置了传送镜子，他们将大量的哥布林传送过来，还同时让这些哥布林收集祭品。那身为这座城镇的守护者，圣女肯定对地下的情况有所察觉，她知道这是邪教残党对自己的报复，自己是黄金级冒险者，对付残党肯定不成问题。但现在问题是，地下不只有教徒，还有大群的哥布林。圣女有勇气面对残党，但没勇气面对哥布林，之前的心理创伤太过深刻，现在的她根本没法与哥布林战斗。既然自己无法讨伐，那就拜托城里的士兵与冒险者。结果那些士兵一听见只是哥布林，一点兴趣也提不上来，感觉根本没有讨伐的必要，因此到了最后也只有寥寥几个新手冒险者前去解决。当然这一过程相当于白给新人的送死行为，让圣女非常悲哀。悲哀的同时她也非常焦虑，因为实在是不知道这群哥布林到底会在什么时候把魔爪伸向地上的城镇。然而就像应了圣女的猜想一样，城镇中出现了一具被凌虐的女性尸体。按照圣女对哥布林的了解，这种对待方式必定不是哥布林干的，那可想而知应该就是出自邪教徒之手。讲道理，有关魔神的事实其实应该如实上报的，但假如真的如实禀报了，那这份讨伐任务可就真真切切的需要荆棘的剑之圣女来接下了。人家本来就有严重的 PTSD， 如果让圣女真的去地下，估计路都没走完，人倒是先被吓个半死。上报吧会把自己坑死，不上报吧会把大家坑死，但让群众明白哥布林的恐怖是有必要的。因此圣女故意将邪教杀人的案子推到了哥布林身上，并对上隐瞒了哥布林是邪教徒手下的事实。他曾向国王求助过，但是国王表示无兵可派。他也向强大的冒险者求助过，但大家完全不把哥布林放在眼里，强者无动于衷，新人还在继续送死。再加上问题一天没解决，自责与恐惧就一刻不肯消停。在那时圣女将近崩溃，可以说是到了无路可退的地步。在这种压抑到极致的心理环境下，她唯一能依靠的就是教会曾经为了守护400年前英雄的坟墓遗迹而派去地底下的守护兽爪龙。爪龙会驱赶并杀死一切进入地下遗迹的活物，却不会主动去解决传送哥布林的镜子，说白了就是治标不治本。而在动画中想必大家也看到了，歌杀小队在此时已经是一个有配合有组织的且专精哥布林的营级小队了。可这样的小队在进入地下后打得也并不算轻松，可见如果换作一般人来，恐怕早就领便当了。水之都的地下水道本是属于荆棘的邪教问题，结果硬生生被圣女推成了单纯哥布林问题。虽然有爪龙，但也只起到抑制表面的事态发酵进度。随着城镇案件越来越多，地下的祭坛与哥布林培养早就初具规模了。如果哥杀小队没有接到委托，如果哥杀小队再晚来一段时间，一个不把哥布林放在眼里的城镇以及一位完全不敢面对哥布林的圣女，后果可想而知。术业有专攻，到了这种地步，圣女还是觉得得让专业的人干专业的事儿。恰好她也远闻男主的名声，接下来就像动画那样，男主在工会发现了一份奇怪的委托。毕竟有爪龙与有去无回的新人，水之都的冒险者几乎很少去地下，没有地下探险的经验，自然也就没有了地图等信息，因此男主才会感到奇怪。圣女费尽心思找来了男主，但其实一开始他并没有抱太大希望，没有将事件全貌如实相告，直到随着男主一步步展开行动，才逐渐发现事情没那么简单。最后在他的质问下，圣女才将真相道出。
多年前，男主曾目睹自己的姐姐的惨状，同样也是多年前，圣女亲生饱受了哥布林的折磨，两人都是受害者，这一点毫无疑问都是相通的。但与圣女不同的是，经历过痛苦之后，留给男主的更多的是仇恨。既然是哥布林带来的苦楚，那么就把哥布林全部杀光就好了。但圣女就不一样了，比起仇恨，留给她的更多的是恐惧。这也就是男主无法理解的地方，他不理解圣女明明拥有强大的实力，却不去复仇反抗，而是依然恐惧，甚至还主动将这些问题去扩大，让大家和他一起恐惧。也就是说，男主不理解他为何试图扩散恐怖，而不是消除恐怖。但这一切并不是圣女不愿消除恐惧，她是不敢，是不能。圣女的恐惧其他人是无法理解的，就像部分人无法理解那些失身女性为何会突然患上洁癖一样。肉体上的疤痕或许会随着时间淡去，但精神上的印记却是永远无法磨灭的。心魔一关最难过，圣女的心魔也只有她自己能克服，而这一切都需要交给时间。不过谈及到圣女对男主的情感，虽然之前有提到男主无法理解圣女的行为，但他还是表示会帮他杀掉哥布林。要知道这样一句话，对于整日活在哥布林的阴影中苦苦寻求帮助未果的圣女来说，相当于是天籁了。终于有人愿意保护他了，终于有人愿意帮他铲除那些噩梦了，就像当初那个冲进洞穴救出他的那个冒险者一样。如果有人愿意帮你排除万难，愿意伸手将你抱出泥潭，愿意拉着你逃离深渊，你难道不会对他产生感情吗？而在小说第八卷，剑之圣女再次登场，委托男主前往击杀哥布林。其实经历了水之都事件后，圣女终于能够睡个安稳觉了，她对男主满怀感谢之情，当然这一份感谢也包含着少女对英雄的憧憬。不仅如此，在男主跟木牛妹说话的时候，圣女还会隐隐露出伤感的表情。而当男主等人在和小鬼邪神官交战后精疲力尽，没有余力对付其他小鬼的时候，圣女终于跨越心中的屏障，鼓起勇气率领神官战士们及时赶到，救出了男主一行。我告诉过他，剩下就要看他自己了，这是男主之前对圣女说的话。而现在他确实看见了那个手持象征正义与法律的天秤剑，身子依然在摇晃的圣女，嘴角微微抽动，牙齿不停打颤。但即使如此，她就站在那儿，背对朝阳，全身染上金色，宛如真正的女神，怕得缩起身子，双腿发软，面露惧色。即使如此，她依然勇于面对小鬼。虽然圣女与哥布林杀手没有过多的交流，但就连女神官也能感受到两人之间一定存在某种默契，这种默契恐怕不用言语也能心领神会。那么本期影片就到这里，如果喜欢的话还请点个赞，点个订阅，大木将继续为大家带来更多动漫讲解，让我们下期再见吧。